你心里多少能好受一点。就这样认为，觉得他好像对宝宝是比较第一次有宝宝嘛，可能。但是的话，生完宝宝之后，宝宝一个月期间不是黄疸会比较严重嘛？但是当时的话，他好像是有工作还是怎么样，他抽不开身，我还坐着月子，我自己让我妈抱着宝宝过去。因为老人年纪大了，他在医院里不太会弄，然后要我自己跑上跑下去挂号啊，去开发票啊，去付钱啊什么的。月子里啊，真的很累很累，而且我的腰啊，也坐月子的时候没坐好，感觉落下毛病了。对，有一点。你人呢？当时是这样的，当时那天那边我老板和客户谈好了，说那边有个大模，还有个场景都定好了，说要拍照，然后我就让我妈和她的妈妈陪她去医院，因为医院离我家不是很远。然后但是我坐月子还是很累啊。然后那也都是打车的呀，我打车我到医院里，我爬三楼爬一楼，我不是要爬的，我在那边等挂号不是要等的。那边有电梯啊。好可怜呀！哎，你知道月子里的妇女啊，就是我们中国的传统，真的是不能出门，会落下毛病的。你知道这个常识吗？我知道一点，我感觉我自己压力也很大啊。那时候，因为认识他们，那时候结婚之后，我觉得压力很大，然后我开始疯狂的工作嘛，然后那时候自己也准备。开了个公司，那时候筹备开公司嘛，然后有些事情顾不上，所以月子里孩子黄疸你顾不上，要成就自己的事业，摄影事业。接下来呢，这孩子多大？13个月。这孩子13个月了，他对孩子的照顾怎么样啊？照顾有，因为我喂母乳嘛，宝宝的话就是每隔2小时就要起来一次，很辛苦。对，很辛苦，根本就白天晚上都是不能睡觉的。然后有时候晚上的话，我会很累，我说让他抱一下宝宝，要哄着，可能要闹夜啊或者怎么样的。然后的话，他就是哄着我睡着了，睡着过一会儿，我听着是宝宝的哭声。把我弄醒的，我去看的时候，他自己抱着宝宝在那里睡觉，然后宝宝在那里哭。我也有哄，我又起来没办法，我自己去陪宝宝。我把他哄睡之后，然后我跟他一起睡觉了嘛。那后面但是我醒来的时候，就是宝宝在那里哭，你在那里睡觉。因为我，好，当时我不知道啊。嗯，妻子对你有特别多的不满，你对他的关心，对孩子的关心都不够，而你的更多的。关注点在你的工作和摄影上，我希望他能改一下，能多花点时间陪我和陪宝宝，而不是说全部是弄他的摄影。你的妻子从一开始录制到现在就没有停止过掉眼泪。因为平时生活中的话，就是我刚认识他开始，有时候不管怎么样，只要吵架，然后他哭了，在我也主动认错啊。但是婚后的话，就感觉好像一言不合他就哭，然后时间久的话，我为什么会哭？如果我能过得天天开心，我干嘛要哭？我干嘛不喜欢笑啊？我是觉得你太爱哭了。所以今天妻子从头哭到尾，对你来说没有太大的感觉。是吗？我有感觉，只是我有很多不理解。哦，你的感觉就是烦，不理解。